今天带来一部2024年最新悬疑惊悚影片《平行森林》，上映于今年的3月份。此片无论是从人物设定还是故事背景来看，都算是比较新颖的了，悬疑手法拿捏的那也是恰到好处。那么接下来就带大家来看看这部最新上映的悬疑惊悚影片《平行森林》。好，话不多说，开始。故事发生在深山老林的一栋别墅，女主安娜以及男主约翰是生活在这儿的一对夫妇。随着一个鸟的死亡，拉开了悬疑的序幕。看着死亡的鸟，约翰表示这是一个好的象征，意味着一切重新开始。可看样子妻子并不买账，难道说两人之间存在着什么矛盾吗？果不其然，在不久前家里面刚刚发生了一起意外，两人在接孩子放学的时候发生了车祸，导致孩子被车撞死了。从那以后，安娜性格大变，整天也不说话。为什么这样呢？说起来就很悲剧了，因为车祸发生的那天刚好是安娜开车溜号导致的，所以她始终认为自己不是一个合格的母亲，与约翰也是越来越疏远了。为了逃避现实，安娜只能用打猎来消磨时间。约翰也是管不了，每次他出去的时候，约翰都会叫好朋友汤姆来家陪自己。然而就在此时，奇怪的事情发生了。本来安娜并不想打猎，只是想回归大自然静静心，可突然间她听到了枪声，看样子是冲着自己来的。安娜下意识地进行了还击，还真就击中了目标。通过瞄准镜，她观察到此人竟然与自己长得一模一样，吓得他马上返回了家。看到安娜慌张的样子，令约翰非常担心，不停地问她在森林里面遭遇了什么。可无论他怎么问，安娜就是不说，主要是他也不相信眼前看到的一切。就这样，今天的事就当什么也没发生。为了缓解安娜的不安，约翰特意叫汤姆过来，在家一起烤肉。结果两人吃饭又没唠明白，拌起嘴来。汤姆一看这架势，行了，我还是走吧。可就在起身的时候，不小心把手烫伤了。安娜想进来给汤姆包扎一下伤口，却发现汤姆端着酒杯。更奇怪的是，他看到安娜以后马上转身离去。然而就在下一秒，恐怖的事情再次发生。安娜一转头，另一个汤姆出现在了他家，而且手已经被包扎完了。Everything okay? What's wrong?这就令安娜更加纳闷了，不过她还是没有说。回到房间后，躺在床上的她就开始想，难道说之前看到的那个自己并不是她的幻觉吗？为了验证自己的想法，她只好带着武器再次返回森林。这次她一定要研究个明白。不过这次来还是有些奇怪。首先在铁栅栏上面发现了血迹，很有可能是上次受伤的那个自己留下来的。紧接着她小心翼翼地继续前行，暂时没有遇到任何危险。可当她要返回的时候，诡异的事情又发生了。穿过石门的时候，发现左右两边的场景那是一模一样。为了区分自己不是在绕圈，安娜特意将围巾挂在了树上。结果恐怖的是，当她再次回到原地时，围巾竟然消失不见了，而且场景仍旧一模一样。被逼无奈下，安娜只好从铁栅栏里面钻了出去，返回了家。这里有个细节，铁栅栏上面已经没有血迹了。难道说安娜此刻回到的家并不是她原来的家吗？先带着这个疑问，我们继续往下看。起初安娜没有发现任何异常，家里面也没有太大的变化，丈夫也是原来的那个约翰。可逐渐的就让她发现有些不太对劲了，那就是丈夫约翰的性格发生了天翻地覆的变化。之前的他那可是非常有耐心的，甚至从来都不会对安娜大喊大叫，而现在的约翰不仅性格易怒，还开始责备她害死了孩子。再加上突然出现的汤姆，他的烫伤之前是在右手的，但现在莫名其妙的出现在了左手，这使得安娜突然出现了一种感觉，那就是这个家不是自己的家，眼前的这个丈夫一定不是以前的约翰了。也就此，她二话没说的再次闯入了森林，当然是要找回自己的那个家了。那事情真的犹如她想的那样吗？看来是这样的。不久后，安娜遇到了一个男人，让她意外的是，此男人与丈夫长得那是一模一样。不过此时的安娜已经见怪不怪了，关键是该男子第一时间就表明了自己的身份。随后他表示，我叫约翰，但我不是你认识的那个约翰。虽然有点绕，但听完他的解释就明白了。随后约翰拿出来一个小本，他告诉安娜，现在的自己是个物理学教授，根据他的研究已经发现这个森林的秘密了，那就是在这里的某处存在一些时间的涟漪，它可以导致我们走向其他的空间，说白了就是平行森林。也就是说，现在我们身处的世界都不是我们真正的世界，而是平行的，所以你才觉得你
的丈夫不是你的丈夫，相对而言，我现在的妻子也不是我之前的妻子。那么我们现在要做的很简单，就是找到属于我们自己的空间，然后回归自己的生活就好了。当然，这个想法只是面前约翰的想法，而安娜却有不同的想法，应该说是更大胆的想法。既然这个森林可以将自己带入不同的空间，那他更想找一个儿子还活着的空间，然后将那里的安娜杀害，从而取代他，过一家三口的生活。这个想法他并没有告诉眼前的约翰。随后面前的这个约翰说出了找到自己空间的方法，其实也不算太难，那就是找一根足够长的线，然后带着一头从时间涟漪点出发，直到自己返回原点，就算是走到头了，这样就可以分清楚每个空间的距离以及位置。接下来要做的就是找到自己的家就可以了，事不宜迟，说干就干。随后他们找到了很多鱼线，按照原计划，约翰带着一头从时间涟漪出发了，也就是安娜一直走不出去的那道石门。安娜要做的就是在原地等待就好了，等待那个拿着线头出现的约翰就可以了。不过约翰提醒到，要记住再次出现的我一定要确定手里面拿着的是线头，并且用4个1作为对接暗号。说完，约翰转身离去。本以为事情会很顺利，但随着时间一天一天的流逝，安娜始终不见约翰的身影，只能看到鱼线在不停的动。没办法，实在等不及了，安娜朝着鱼线的方向走了过去。没过多久呢，她就回到了家。不过她心里很清楚，这里有可能不是自己的家，面前喝得醉醺醺的约翰也有可能不是自己的丈夫。但也没办法，为了找到物理博士约翰，安娜不得不冒风险，尝试与现在的这个约翰对暗号。Room 1111. What? Room 1111. I don't know what you're talking about. 可令他万万没想到的是，这个举动导致他陷入了巨大的麻烦。眼前的这个约翰到底是不是安娜真正的丈夫呢？答案是肯定的，从他手上的婚戒得以辨认。安娜原来的丈夫有个习惯，那就是婚戒从来都不离手。见此场景，安娜心里悬着的石头算是放下来了。没想到误打误撞的找回了自己真正的家。可令她万万没想到的是，丈夫约翰现在不信任她就是真正的安娜了。这里说起来就非常戏剧了。记得第一次安娜在森林里面开了枪，并且将另一个自己打伤了吗？然后那个受伤的安娜第一时间回到了这个家，并且最终因失血过多身亡。也就是说，约翰亲眼目睹了妻子的死亡，所以他一定不相信眼前的这个安娜才是自己真正的妻子。到这儿，很多小伙伴们就很懵。之前安娜开完枪以后，不是第一时间就回到了家吗？确实回过，但那个也不是她真正的家，只不过那个时空当中，丈夫的性格与约翰很像而已，导致安娜开始没有发现。我看到这儿也是很懵的，导演为什么一开始就在给约翰没有戴婚戒的镜头？到这儿我才明白，从安娜开始进入森林的那一刻就没有真正回过自己的家。那么到现在问题就很严重了，约翰拿着枪逼问自己真正的妻子，问他到底是谁，为什么要枪杀自己的妻子。此刻的安娜那是百口莫辩，说出龙叫，约翰也不相信。就在此时，意外发生了，见事情马上要控制不住了，汤姆立即上前企图阻止约翰干傻事，结果在这过程中擦枪走火，给约翰打死了。见此状况，本以为安娜会报警求助，大跌眼镜的是，她竟然选择再一次走入森林。反正也是自始至终，安娜都在逃避。回到森林以后，安娜沉默了很久，不过她很快就平复了心情。反正她要找的压根也不是丈夫，而是幸福的一家三口。随后她起身走向了时间涟漪，只要那个物理博士约翰现在回到了那里，离安娜的梦想也就不远了。可令她万万没想到的是，没走多远呢，她竟然发现了一具与物理博士长得一模一样的尸体，怪不得等不到他回来呢。难道说他已经被人杀害了吗？无奈之下，安娜只好回到原地，再想想别的办法。可不久后，物理博士约翰竟然拿着线头回来了，并且口中说着暗号。Room 1111. Bed 8.
此刻的安娜第一反应是，这个人确实是那个物理博士，因为从手上的线头与口中的暗号可以证明。但是他杀了人，对于他这种举动，安娜有2种猜想。第一，那就是他找到了自己更想要的家庭，与自己的想法一样，杀了那个时空的约翰取代他。第二，那就是这个物理博士从头到尾的目的就是找一个更合适的家庭。记得当初他不经意的询问安娜，你现在的家庭到底怎么样？见安娜回答不怎么幸福，物理博士约翰才没有说什么。到底是哪一种呢？安娜现在不清楚，不过他还是揭穿了约翰的举动。随后安娜表示，在森林里面发现了一具尸体，是你杀害的吧？如果你想取代他的话，那他的妻子会相信你吗？只是抱着试试看的心态询问约翰，没想到他实话实说了。约翰表示，你可认清现实吧，即便是你找到了原来那个不幸福的家庭，又会怎么样呢？孩子能死而复生吗？你俩还能回到以前的生活吗？此话一出，安娜彻底恍然大悟了。原来早在物理博士约翰的时空里，他的孩子也一样发生了意外，所以他一直都在说谎。他的想法与安娜一样，就是找一个有孩子并且家庭和睦的时空。最终他找到了，随后他把手中的枪递给了安娜，告诉她，你也去找一个这样的家庭吧。那安娜会不会像约翰一样，为了满足自己的私欲而杀人呢？答案是肯定的，因为他当初就有这个想法。随后他还真就碰到了另一个安娜，随后将枪口对准了她。不过现在的安娜可以说是整个平行森林当中最惨的一个了，丈夫孩子全都没了。也就是说，现在的她只要开枪取代面前这个安娜，不管之后的家庭怎么样，都会比现在幸福。可令她做梦都没想到的是，她面前的这个安娜也是这么想的。也就是说，只要在这个森林里出现的人，没有一个不是为了满足自己的私欲而来，没有一个不是亡命徒。最终趁着安娜不备，另一个安娜一把把她推倒在地，并且将真正的安娜打死了。随后不知道哪个时空来的安娜失魂落魄地走到了石门，看来她与真正的安娜一样，只要有个家就行了。随后她走回了家，一觉醒来过后，随着一个鸟的死亡，迎来了本片的结尾。这里讽刺的是，此刻的约翰与安娜对彼此来说都是陌生的，同样也是新鲜的。约翰是不是这个家的主人，安娜是不是自己的原配，两人都是不清楚的。不过从之后的对话来看，虽然说的驴唇不对马嘴，但至少彼此是小心翼翼，生怕哪句话伤害到对方。这种感觉犹如初恋一般。更讽刺的是，这正是夫妻之间最想要的感觉。然而令安娜意外的是，上楼换衣服的她竟然听到了儿子的声音。没想到无欲无求的他却误打误撞的找到了最幸福的时空。至此影片结束。好了，今天的影片就到这儿了，喜欢的小伙伴们可以看看原片。我是马峰说电影，别忘了点赞评论加关注。喜欢视频的小伙伴们还可以长按点赞，特别推荐一下。感谢观众老爷们的支持与厚爱，我们下期见。